有连条串尾了，正时窜了就蹦。这不能飞了这。飞了。飞了，报飞了。报飞了还有休假是吗？放这儿。那老哥这个没有休假。再换个机关，他得弄个机关去。弄机关好几千，旧的都好几千。嗯。收购了，好嘛，叫我这收购。对吧？收购这怎么按铁价说？铁价是什么？行，你别看啊，收购好了，我让你挣钱。那再买点干嘛的？你再买点铁模。我说行。俺们收车一般都挣个300、200的。你省300、500谁扯那么起？真的，300、500的。你要弄一个300、500也行，弄个300、500，你还不用干什么？对呀。但是呢，话又说回来了，如果人家把发动机送来之后呢，你修一台报废一台，修一台报废一台，那我们这汽修还能不能干了？人家还敢不敢把这个车送到我们这来修了呢？干脆我们这就不叫修车厂啊，改成这个报废车厂就完事儿了。正常来说呢，像视频当中的这台车呢，正常来说它不至于报废，但是为啥呢？因为这个车况啊，我视频当中我没给大家照，车况极度的不好啊。之后呢，这位车主呢，车呢还没有检啊，去年还并没有检车，啊，属于是黑车了。发动机还报废了，它发动机它也不保养啊，机油从来也不换，大概也就是3年换一次机油。正时铃响呢，早就响了，他并没有管啊，他总以为是启动机的问题啊，总找了个电器呢去给他维修启动机，没想到呢有一次就是启动机卡住了啊，他以为是启动机啊，其实不是启动机。维修完启动机呢，发动机呢就转不动了啊，其实不是启动机的问题。后来呢，我们给拖过来了，拖过来一拆一看，是2个气门啊，这3缸气门咣咣的折了。那这是无一幸免。达芬奇呢，他老人家曾经说过，你还想养牲口，还不想给牲口炒料吃，那怎么可能呢？你怎么才能养了这个牲口呢？所以说，有时候达芬奇他老人家说的话呢，那是至理名言。